提起肖战，可谓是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了。如今的肖战可以说是娱乐圈不折不扣的顶流男星，其人气之高，可以说是碾压了同期许多的男明星和小鲜肉。并且如今肖战也不再受之前事件的影响，口碑人气双丰收，甚至人气比之前更高。不过大家脑海中对他第一印象还是2019年出演的电视剧《陈情令》，肖战在剧中饰演的魏无羡随性洒脱，成为不少观众心中的白月光。而看过这部剧中的观众们都觉得这部剧也是没有太大的吸引点，但是这部剧播出之后却成为了全国乃至整个亚洲的火爆影剧。在那之后，肖战各种资源接踵而来，影视剧、综艺节目还是代言都通通接到手软，如今也是出演了不少优秀的影视作品，如《庆余年》《余生请多指教》《我的皇帝陛下》等，都给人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可以说能够有如今的成就也非常的不容易，因为肖战是歌手出道的，虽然不是科班出身，但不得不说演技还是十分精湛的。现代剧的肖战拥有少年感和成熟男人的转变，青春的热血，成熟的稳重，肖战都演绎得非常棒，感情细腻，每个细节都处理得恰到好处，甚至在什么剧中哪怕只是一个简单的角色，也能瞬间将众人的视线给吸引过去，甚至男一号的风头都被他抢尽。话说肖战真是个奇人，演艺之路千回百转，上下起伏，堪称人生大剧。众所周知，一张数字危机227使得登上人生巅峰的肖战瞬间从荧屏常客到消失无踪。不过强者敢于直面惨谈的人生，现在凤凰涅槃，浴火重生，肖战更胜从前。大家都知道一句谚语，千里马常有，但伯乐不常有，可见千里马的价值需要有伯乐来发现。所以在肖战最为低迷的时分，这位看中的伯乐一直护着他，这位伯乐便是舒淇。还没出道时的肖战并不出色，而舒淇作为当年肖战的启蒙者和训练导师，舒淇不仅发现了他的潜力，而且教给了他一生中最重要的一课。那相较于队友们而言，当时的肖战并没有突出的优势，他年纪最大，外貌也并不特别出众，其他方面更是表现平平无奇。然而舒淇却对肖战相当看重，将他视为自己团队中的绝对主角。每一次舞台上的表演中，肖战总能获得大量的镜头，尽管当时有人比如龙丹妮对肖战不看好，但舒淇对他却很是欣赏。在肖战因表演产生挫败时，舒淇总会给他安慰，也正因为如此，肖战才能成功出道。不得不说，肖战这一路走来成名不易，也获得了众多粉丝观众的支持和喜爱。肖战有优越的身高，元气的笑容，言谈间散发出一种邻家学长的亲和气质，他的颜值可以说是十分高的。最后祝愿肖战在未来的道路上能够越走越顺利，也希望他每天都开开心心，快快乐乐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本期全部内容，喜欢的留下爱心和关注吧。